90后失业，不想送外卖，就学会了安装维修，一天能挣多少钱？第一家是装电视移动支架，我觉得吧，这东西得买1000块以上的。瞧瞧这款多扎实的框架，买这种支架千万不能图便宜，几百块的我自己家用过，电视挂上后晃悠悠的，装完客户看我长得帅，把电视也让我一起挂了，开心死了。第二家是给实体店书桌做售后，实木桌才用几个月封边就裂了，换板子很简单，主要是怎么安抚客户比较难办。在我的苦口婆心下，客户终于坦然接受了。第三家是装洞洞板，客户这尺寸量的还推准，洞洞板放到位不要犹豫，直接打膨胀螺丝就对了，可不能让客户帮忙，不然得找我工钱了。出发第四家，这家是换水箱，换这个真的是不挣钱，特别是换品牌的，原来的安装孔打的可是真糟糕。看吧，这就是低价安装和高价安装的区别。我的原则是必须让客户觉得值。出发第五家，这家是装学习桌，安装多年一点点建议，尽量不要选拼色的桌子，小孩子的审美随着年龄都在变，纯白的和纯木纹色才是永恒的，相信我准没错。出发第六家，这家是装洗鞋机，装这个我是真爱，安装又简单，每次都有外快。最后一家是装储物柜，可能是上年纪了记性不太好，明明前不久才装过了，这次安装又忘了，来之前还给客户吹牛皮半小时装完，结果装了1个多小时，尴尬了。好了，收工下班。